家人们，对不住了啊，溜达不了了。下雨天不好溜达了吧？你看你，下雹子我都能溜达，这不家孩子跟媳妇儿有矛盾了吗？我回家给孩子们做饭去。真的，我现在小孩还有叛逆期，我小的时候还叛逆。说句实在话，老师找家长一告状，我说回家我得挨顿爽打，我得忘了，等日晒晒，以晒晒。哎呦我的妈！媳妇儿，你想几吃？我不想吃饭。呀，别生气，小孩他不有叛逆期吗？我小时候还叛逆期，没等叛逆呢，这俺妈大管教就轮我了。一会儿我进屋我收拾他啊，别生气。红砖房，金黄的大苞米，紫火的红高粱啊。都说东北的冬天呐，小风有点凉啊。屋里咱有小火炕，保你暖洋洋。房前的压水井，门后的酸菜缸，散养的鸡鸭鹅，圈养的牛和羊啊。屋里的电视机放在了小品网啊。改革春风吹满地，人家的小天堂。还生气呢？你妈就凶咱俩行，要不行咱俩不要她了。不行。对了，姑娘，在这个世界上，属妈妈爸爸最爱你。你就我不管什么时候，你妈我俩工作后半夜2、3点钟，你妈早上6点来钟也得给你做饭。你妈在那个阶段认可自己的伤痕不治，都得多让你学点东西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呢，孤单怕你糊涂，红尘千山万里路，我可以朝朝暮暮，给你一条我的路。你是我一生不停的脚步，让我走出一片天空，让你尽情飞舞，放心的追逐。爱是漫长的旅途，媳妇儿今天几吃啊？你看呢？有没点？再大点，再大点。爸，你会擀皮吗？你看我擀多好。哎，大香，你说现在多暖和，天还下雨呢。哎呀妈呀，前2天下雪了呢。我跟你说，东北这天是有点晒脸啊。对。来吧，爸，来，哎，整一口啊！这锅盖在这喊呢，江哥在家吗？我今天有事，我微信今天没他挺清静的。啊！哎呀，吃青椒酱了，来吧，来块这个鱼，你尝尝鲜不鲜的？哎呀，好吃！大鲅鱼，我一般我得视频效果。咱这大鲅鱼是几吃？4吃。哎呀，不，咱俩是4吃5吃啊？4吃。咋样？我寻思我今天我做，我一看没敢动弹我因为我这做啥呀？人都笑话了你了，你忘了？问问铁哥，我这颜色啥够不够用？你做的呀？啊！你看你不说谁能吃？啊！咱是外企的啊！妈，你吃块鱼。好，姑娘，你快吃吧啊！哎啊！鲅鱼馅水饺。这玩意儿我跟你说正经货啊，挺香哈。这鲅鱼这个咸的，你整点饭呢啊。香吗？哎，这玩意儿我跟你说，吃鱼还得这个。好吃吗，姑娘？好吃。你少整点酱辣。特意给你做的茄仁鱼，姑娘。太好吃了。好吃哈。好吃以后别老跟你妈吵吵了啊。我新来的一般都是肉。你看你这大嘴巴。
哎呀，你这大嘴呀！哪里来？你天，这吓我一跳啊！嗯，这醋挺酸呐。你一天事儿可多了。这试吃咋样？挺厉害。来吧，爸来。来，整一口来，老叔来。来。哎，那哎呀，你这大杯呀！那速度有点慢了，今天怎么整的？